可是石柜要怎么操作呢？采用弓箭步，弓箭步，小孩的手在里面，大人的手在外面，在外面哈。回向呢，我们这个石磨的工具采用逆时针的推法。我有一句话，来，我们先推出来，为我们示范一下，来。啊，那个小朋友就是你，来。妈妈一起啊。对，小朋友的手在里面，对，大人的手在外面，好，推。推先推，哎对对对，可以，来稍微家长在推的时候要稍微用点力气哈、哦，要稍微用点力气。以上呢，我们每一组帮我体验转三圈，转，我们可以开始轮流体验哦。哎，请问谁要愿意自愿第一？